林心如自和霍建华结婚后，两夫妻的一举一动都能引起不小的动静。日前，林心如现身大明湖畔，和苏有朋一起宣传两人的电影。当天，大明湖的天气温度还是很低的，但是为了美美的现身，林心如依然选择了一条一字肩连衣裙，只是披了一件浅色风衣挡风。刚生完孩子不久，身材就恢复了这么好，也是不容易了。林心如身上穿着这件一字肩条纹连衣裙。2017早期系列单品，搭配一双尖头的 Roger Vavier 高跟单鞋，是简单且不会出错的基础搭配。不过这条裙子比她小十多岁的赵丽颖穿出了仙女气质，网友说这一对比看到了差距。颖宝身穿同款的粉底一字肩连衣裙，看起来非常小清新，和林心如选择珠宝项链不同，颖宝用一根黑色的细长坎简单装饰，显得元气满满，脚上搭配的这双黑色系带高跟鞋也是非常有范儿的。